爱上你。一半伤都是你分离，爱在里面滴滴答答起了不已。等待的下课，等待的放学，等待游戏的旁边。就是口袋里没有半毛钱，诸葛四郎的魔鬼力量到底谁强大了这宝剑。到底把两个女孩怎么还没经过我的窗前，上次在这边应该是六七年前在云顶嘛，对不对？在之前又是纵贯线哦，纵贯线的是2019年，10年前了，要命，真的是。再一次大家好，刚刚大家听到这首歌《同学会》，是我在2年前。出的一张新专辑叫做《家山》，里面的一首歌，想说哦，跟同学见面。哎，现在我的同学都几岁了，你知道？跟我一样大。对，对，因为人在年轻的时候，你在学校的时候，你不会去同学会嘛。现在去参加同学会的朋友就知道啊，同学珍贵啊，因为永远是那个样子，永远是那个样子。那个人永远跟我一样老，虽然是同学校的，那是2017年。2017年离罗大佑最早的一首歌叫《闪亮的日子》写的那一年，你猜猜是几年呢？那是1977年，那是几年呢？啊，不要告诉我。不要告诉我，2017减19。为你买的鞋，为你背的纪念，反复在刻画你的样子，就像早已忘记的世界，曾经拥有你的名字，我的心。他背影的窗户回家，梦中清醒，诉说你的爱，仿佛般的往事。他看似那么远，不久不相离，是否满脸都是岁月的痕迹？为你背的纪念，总不能忘记你的样子。是否每一次的离别，都总是你伤了我的心情？不变的你，注意到他一次次哭，从你的海里，你嘴里水里流动。要留下的你，可惜是花间。不的孩子，你是造物的主。